Ladies and gentlemen, welcome to our rally. Good morning. 皆さん、こんにちは。Selamat datang, tuan tuan dan puan puan. Selamat pagi. 越南的朋友们，新早。泰国的朋友们，萨瓦迪卡。各位朋友，大家好。定位自己。放大格局，迈向钻石，直上 FC。我帮别人切出脑部的肿瘤，而安利改变我的思维方法，让我赢取自己人生的成功。让我们一起加油，跟随陈冠一起成功。你们给我半小时，我给你一辈子。抛开一切，把自己的潜能发挥到淋漓尽致，敢梦敢想，你们可以成就伟大。只要你想要那样一个画面的话，你会创造出来一个无限制的自我。你想想我们的人生价值将是怎么样的，这一辈子叫没白活，对不对？人不要懂得抱怨，花时间去发展，要听是你自己，决定是你自己，改变人生是你自己，不是我。我已经决定好了，你们决定好了没有？ FAA 六十分，傅厚坚先生进场。所以我今天也要向各位提出挑战。天哪，我可能要租十台747才能把这里的领导人运过去呢。他不仅教导我们做安利，也教导我们怎么做人。十几年前，我们正是因为听了傅先生的引导，相信了他们的话，然后走到今天。未来你们也可以跟我们一样，我们来到这里看到我们的榜样，我们每个人都可以做得到，好不好？我们能做到的，我相信在座的朋友你也一定可以做得到。所以在安利这个事业里面呢，能不能够成功的不在于我们喜欢不喜欢做，是应该不应该做，我相信你们一定能够办到。来，我以他作为我的榜样，一直追随他，在这里非常衷心的恭贺他们。 You deserve it, Fu, congratulations。 坚持到底，永不放弃，你们一定能够办得到。只要你跟着陈冠的系统走，你以后一定会很快。晚上听你讲，下一个目标我们一定跟着上。我相信傅先生今天做得到，我们一定也做得到。我特别感谢我们的陈冠国际网络，在座我们每一位，我们都是在傅先生的领导。So together you will make it 2016. Go FC! Today is very important.今天晚上会来了10000多位来自世界各地，很多人会因为这个会议
成为钻石，成为皇冠大师。学习精神永远要有，你的想象力有多大，你的成就有多大。记住，最重要的人是你自己。对想要成功的人来讲，安利是最佳的机会。找到一个理由，你一定会做得到。Jim Pin 向我们挑战十架的70G 来载我们去这个亚大城。2019，你们是 FC， 你可以做得到。祝福你们。用心呼唤，亲爱的兄弟，曾经与你抵挡昨日的风雨，多少个夜徘徊在梦里，呼啸声依旧清晰。用心。在今